无言独上西楼，月如钩。寂寞梧桐深院锁清秋。剪不断，理还乱，是离愁，别有一般滋味在心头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和大家介绍的是南唐后主李煜所创作的一首诗词《相见欢》。无言独上西楼，我默默无语，孤孤单单，独自一人缓缓登上西楼。抬头望天，却只有一弯如钩的月亮与我相伴。低头望去，只见梧桐树寂寞地孤立在院子中。幽深的庭院被深深地笼罩在清冷苍凉的秋色之中，那剪也剪不断，理也理不清，叫人心乱如麻的，正是那亡国的愁苦啊，亡国的痛苦和思念之情，如今却又是另一般不同的滋味留在我心中。这是一首借景抒情词，写的是作者在秋夜中独自一人登上西楼，面对所见的景色进行一系列的情景交融。词的上片写的是透过描写景物为情感的抒发渲染和铺垫，而词的下片则是借用形象的比喻委婉含蓄的抒发真挚的感情。全词朴素自然，感情沉郁，运用声韵的变化，将声音和情感融合在一起，达到了声情合一的境界。在词的下片中压了两个仄声韵断和乱。仄声韵指的是韵脚用仄声字的声韵，而仄声简单来说就是汉语拼音中的上声和去声，将这两个仄声韵插在平韵中间，强化了顿挫的语气，使得音乐和意境似断似续。此外，三个短句之后接上9言长句，让全词具有铿锵有力的节奏和优美的韵律，生动地表现了作者悲愁离绪的情感。这首词是李煜被囚禁于宋朝期间所写的。李煜的诗词可以以被俘为界，分为前后两期。前期风格绮丽柔美，当时的他并没有经历过什么重大变故，政治上的无能使得他大多时间都在写词，多以描写宫廷生活和男女情爱为题材。后来被宋国灭国，成为俘虏之后，终日以泪洗面，在思想上也发生了重大变化，因此后期的作品风格变得哀婉凄凉，多以抒发亡国之痛、怀念过去、哀叹如今为题材。这时期的作品开始从之前的华丽柔美转变为语言朴素、意境深远，情感上更加真诚，具有较高的美学价值。这首《相见欢》无言独上西楼也是这时期的代表作品之一。诗中描述的缭乱离愁，只不过是作者宫廷生活结束后的一个插曲。由于已经投降宋国，所以词中表现的是他亡国后的痛苦和苦境。整首词感情真实，深沉忧郁，朴素自然，突破了花间词派华丽矫作的笔调，对后来的宋词产生了重大的影响，是婉约词派的开山之作。这就是今天想和大家分享的中国古诗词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拜喽。